为了吃上烧烤，这只黑鸢竟然学会了纵火。它叼起燃烧的木棍，飞到了几公里外，然后一松爪子，干燥的草丛瞬间被点燃，火势在十几分钟内吞没整片草原。这场被一只鸟亲手点燃的大火，将彻底改写这片土地上所有生灵的命运。第一个反应过来的是一群狒狒，这个家族的首领是一只独眼的老雄性，他带着族人开始四散奔逃，一只母狒狒却在慌乱中和孩子失散了。小狒狒被浓烟逼得爬上了一棵正在燃烧的树，母亲在树下急得发疯，可她根本靠近不了。很快，大火也逼近了狮群领地，可逃离火海的同时，他们又踏入了更为凶险的境地。黑棕雄狮族群已然来袭，意图霸占这片领地。入侵者有一条不成文的规矩，先杀掉狮群所有幼崽，再逼母狮为自己繁衍后代。身后是火，身前是入侵者的獠牙。关键时刻，雄狮为守护家园浴血奋战，母狮只得抽身脱离战场，不顾一切前去寻找失散的孩子，留下雄狮独自拼死抵抗。鸵鸟夫妻守着自己的蛋，守到最后一刻。夫妻俩被烈火生生冲散在浓烟里，雄性鸵鸟只能循着微弱的叫声，一步一步走进了浓烟之中。每一种动物都在用自己的方式求生。狐獴的逃生方案最聪明，它们的洞穴深达2米，有10多个出入口，大火根本钻不进去。整个家族缩在地下，听着头顶的烈焰呼啸。角马群做了一件最不可思议的事，他们朝着鳄鱼最多的那条河跑。几千只角马一起冲进河里盲目求渡。平时他们看到鳄鱼会绕道走，可这一次，漫天的浓烟反而成了天降神兵，烟雾呛得鳄鱼根本不敢张嘴捕猎。那条本来吃角马的河流变成了一道天然的防火带，而真正笑到最后的是那只点火的黑鸢，它在火焰上空盘旋，根本不需要任何狩猎技巧。藏在草丛里的蛇、蜥蜴、老鼠、昆虫被烈焰逼出，惊慌失措地朝外乱窜，黑鸢只需要俯冲、张嘴、收爪，一口一个。它甚至不挑活的，地上还有不少被火烤糊的小动物，自动变成了它的烧烤盘。大火烧了1天1夜，第2天清晨，火势才慢慢熄灭。曾经充满生机的草原变得满目疮痍，空气里全是焦糊味。狒狒族群清点之后发现，有几个同伴永远没能回来，他们倒在了昨晚那场火海里。可悲伤来不及消化，狒狒首领必须立刻找到食物。就在这时，他发现了那枚被烤熟的鸵鸟蛋，一枚鸵鸟蛋重1.5公斤，相当于24个鸡蛋，是劫后余生的家族最需要的大补品。可鸵鸟蛋壳厚2毫米，正常情况下用手都掰不开。狒狒首领试了好几种方法都没成功，最后一屁股坐了上去，蛋壳应声而裂。诱人的香味散开，整个族群围了过来，眼巴巴地看着首领嘴里那一口口的美味。那2只鸵鸟夫妇直到第2天清晨才在焦黑的废墟里重逢，可他们一辈子守护的蛋已经成了狒狒们的早餐。母狮从石洞里走了出来，幼崽毫发无伤地藏在他的怀里。可他回望来时的方向，他的雄狮们已经永远留在了昨晚那场战斗里。他从此要独自带着孩子，在这片陌生的焦土上重新开始。狐獴家族从地下钻出来，全员幸存。他们是这场浩劫里唯一没有伤亡的族群。角马群散落在河对岸，死伤过半，可几千头活下来的同伴已经踏上了寻找新草场的路。而那只点燃这一切的黑鸢已经飞向了下一片草原，叼起了新的火种。他不会知道自己改写了多少生命的命运，他只知道有火的地方就有他的烧烤。